咱家小区如果是在铁路旁，是一种什么体验呢？一个字吵，两个字很吵。你看哈，就是这一栋楼的前面那几条就是铁路轨道，当高铁在急速行驶的时候，声音是非常大的，简直是震耳欲聋。那高铁过来了。这一趟的话开的还算是行驶速度比较慢的，而且白天的话它的这个过车的频率差不多10几分钟一班车，所以说白天如果在这个窗户的隔音效果在不好的情况下的话，在里面的居住其实是很头疼的。那么并且除了这道铁路之外呢，其实左下角还有一条马路，这里的话虽然车子不多，但是的话它不堵，所以车子能跑得起来，就代表有胎噪。那么像这样的一个噪音环境，我们的窗户应该怎么去做呢？那么做了之后它能达到一个什么样的效果呢？接下来就带大家来实测一下。然后平时除了前面是高铁，其实旁边还有一条火车的轨道。火车的话它的速度不快，但是的话它会有那种比较强的穿透力的轰鸣的声音。好，这个时候就是高铁加火车叠加的一个声音，然后这边立马又紧接着过来了一辆火车。好，那我们先来测试一下，就是在没有火车和高铁经过的情况下，仅仅是左下角的那一条马路，看看我们室外的分贝和室内的分贝到底相差多少。来，镜头跟过来。好，外面的话是50几分贝，那我们再进来把窗户关上。好，那么室内的话在20几分贝的样子，也就是说外面没有高铁和火车经过的情况下，室外的话是在50几到60分贝的样子。当时我们录视频的时候刚好旁边有2辆车经过，那么我们在关了窗户之后呢，刚刚看到我们的分贝测试仪是20几分贝的样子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再来测一下，就是高铁经过。测一下高铁经过的一个分贝的差异。那么刚刚我们看见的是70多到80分贝的样子。好，现在我们关上窗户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就在室内等一下。现在是关窗的状态，一直没有等到那个高铁经过。关窗的状态基本上室内，哎，来了。好，可以看到就是在高铁经过的时候，咱们室内的分贝是在40分贝左右的样子。好，刚刚我们就已经看了，高铁急速行驶的时候，室外是在多少分贝，然后窗户关上之后，咱们在室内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感觉。那么最主要的就是咱们在家里面住着要舒服。那这个窗户到底要怎么做才能达到这么好的一个隔音效果呢？其实它是一个各方面的结合。比如说你这个玻璃的配置，你应该配多厚的，配几层。比如说你这个型材的一个整体密封，对吧？你的3道密封，然后它的胶条与型材的衔接，还有一点就是你玻璃跟型材之间它不是有缝隙吗？那么这个缝隙你是不是要做填充？它是从型材到玻璃到安装，整体都必须要达到比较好的一个施工状态，你才能达到这种比较好的一个隔音效果。要不然即使你的玻璃的一个层数做得再好，对吧？我们已经达到比较高的标准了，但是你的型材和墙体之间它有比较大的缝隙，它有空隙，那么这个位置它一定会传进声音进来，它就会影响我们室内的一个分贝效果。
所以3分产品7分安装，它一定不是喊喊而已，它必须要落地到实处，你才能达到这样的一个隔音效果。好了，我是在常州中门窗的何莲，点个关注再走吧。